全台唯一嗨唱六天跨年演唱会，就在2022跨年太平洋观光节。跨年我回来了！吴坚晴、毕书尽、九一一、许富凯、李翊君、卢广仲、动力火车、萧煌奇、胡谷、吕思伟、周兴哲、周刚豪、陈世安、亚洲舞王罗志祥。2021到2022跨年太平洋观光节，跨年演唱会，东大门广场，请一些幸运。